更喜欢胖的还是更喜欢瘦的？啊，我更喜欢瘦的，谁不喜欢高富帅呢？对吧？就是又瘦又高又长得好看的。我觉得瘦一点的吧，太胖了，各方面你看，胖人一般他都会打呼，知道吧？他影响人睡眠。然后还有一个就是，包括他穿衣服啊干啥都是感觉特别的吃力啊，随便吃个饭呀，汗就开始淌，各种接受不了。这个就看情况吧。就也不是说他胖了我就不喜欢，有的瘦子我也太瘦了不太喜欢。我更喜欢瘦的，瘦的看起来比较清爽呀，穿衣比较有型。男生多少斤算胖？180。瘦的，我喜欢身材好的。多少斤以上算胖？男生也不需要多高多重吧，就看起来结实一点就行了，也不需要太夸张。多少斤以上算胖？男生？我觉得男生那也看身高的吧，那如果是1.75米，他肯定不能超过160斤，150斤就差不多。差不多就好，也不要太瘦了嘛。男生多少斤算胖？160以上吧。那看身高跟那个啥吧，应该都不影响嘛。